像对的，主要是屏幕上的都要对上。那么今天就主要是讲这个作业哈、那么下堂课的话大家就写，上堂课主要讲作业。那么作业的话，因为有二十多个同学，那么不可能点评的很仔细，那么我就讲一下这个比较普遍的一些问题，好的不好的。那么这个是谁的？云在，写的相当不错。写得相当不错，先肯定优点哈。那么有一些细节的话，那么就是说咱们这个注意一下。那么这是每一个同学的都有的这个问题。那么是这个大字哈。那么这一部分的话，前面大概有三分之二基本上是直的。那么只是稍微向左倾斜了一下哈，只是稍微向左倾斜了一下，而且这个收笔的这个地方的话，没有超出这个横哈。那么这个基本上是注意到了。那么另外一个大部分是这个。这个蜡要很困难一下，要摁的这个这个是摁了，这个动作有了但是摁的不够啊。然后还有这一个的话，就是说可能要稍微再往后收一点，头上要再出来一点啊。那么这是一个比较普及的一个问题。那么这个太子基本上是一样的意思啊，这个太子基本上动作是一样的，就是这个轻重稍微有些区别啊。那么另外一个的话比较普遍的问题，那么咱们讲这个不动，这个仪式的仪，那么这个云在这个仪的话是基本上是做的是还是比较标准的，咱们有很多同学的话做的这个差别是实在比较大，但是稍微有些的地方的话也是注意一下啊。先不讲那么仔细吧，先讲用笔。用笔大家还有问题没有？就是那个竖弯钩那个最后那个钩。啊。斜钩还是？斜钩。那个角度啊。啊，斜钩。还有那个尖儿挑出来，就那个尖儿写出来。尖儿挑出来的时候。啊，尖儿的时候怎么出来？挑的方向。挑的方向。就往里。那么咱们就先示范吧。我是没有大笔。我忘了带，谢谢。这有个墨钢笔。那么一个是就是说这个竖弯钩，还有一个斜钩是吧？其他还有什么点画比较问题比较大的？它有那个横画的时候，就是一般按下去写过去的时候是有斜的嘛，但它那个有点向左斜。哪一个？比如说那个二字。对，它第二行前面。第二残横。残横前面。对，它是这样子的，对所以这个是。怎么出来的？好，那么现在咱们先讲这个横哈，这个横的话就是说，这个好像这个角度不是特别好，总有人看不到。这边拉，往这边拉一点。好，那么这个横的话就是说我一般讲的这个动作的话，就是这个笔的话跟小笔没有办法比哈，所以说咱们这个还是写出来效果会有些区别。那么主要是讲这个意思。那么一般的话，咱们讲的话就是说，在楚书里面，那么这个横的话，那么是垂直向下落笔，然后这个笔的话马上调过去，提起来，然后中间再，然后写到后面的话再摁下去，然后再回来。那么这个是横的这个基本动作，那么这个看到它是往左面斜的这个动作是怎么样呢？就是说我们讲这个垂直的时候，就现在不垂直了，那么就是从这个地方朝这个方向落笔。一样的动作，然后随后往下的话是一个动作啊，我再做大一点哈、这个就是说，这个、上面这一横，先是上面这一横写完之后，这下我先站在这边是不是好一些？上面这一横的话，那么先写下来，那么它是有一个这个向上翘的这么一个姿势啊，写完了之后呢，这个动作的话它是自然有一个连笔连下去啊。这个笔连到这儿的时候，那么这个很自然的一个动作的话，就是说往这边落笔，然后这样的这个动作就出来了啊。
是要回忆一下什么？基本上都是这样的，就是说我们写上一笔的时候跟下一笔中间的关系，在写的时候总要考虑到，啊。一笔写出来，一笔写出来，这个相当难，这个难度相当大哈、啊，这个难度相当大。这个为什么第一上一个学期大家都没在，那么我是反复给大家讲，为什么我们从隶书开始入手？因为就是隶书的话，这个用笔的话，这个要简单很多啊。那么这个楷书的话，就是说，好、啊，谢谢。楷书的话，它就增加了很多很多的这个具体的细节和这个调锋的动作啊。那么我们其实有很多同学这个东西已经做得相当不错了啊。那么还有问题没有？就这一笔怎么写的？前面的角度和后面的收笔的动作。这个是知道这个意思之后要反复练习啊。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过程。啊。那么像这个云在，你真名是什么？啊，张燕，那么就叫你云在，还是叫哪个？你都看都可以哈。那么这个的话，就是说他这个用笔，他这个意思的话，完全都是写出来了哈。像这个，这个二的话，那么这个细节，那么这个笔往这边走的这么一个动作，他完全是写出来了哈。那么就是具体的这个形态的话，那么还是有一些差别。那么在目前这个情况下啊，我们就不再去追究它100%的满，这个一样。但是的话，就是要把这个意思要做出来啊。那么这个字二字的话，稍微有一点缺陷的话，是上面这一横这个往上翘的这个动作，还要再做的明显一些。那么这个是两个点画之间的关系啊，就是这个相背的这么一个关系，一旦做出来之后，那么这个二字就活了啊。那么这个三字其实是一个道理。那么这个细节的话，这一部分你也。把它体现出来了。那么前面就是上面最上面这一行往上翘起来啊。这是这里面的话一些比较简单的字那么另外一个字是这个画字，在这个角上哈、啊，这个画字。那么这个咱们这里面这个写的好的和写的差的同学，写的这个意思写的很靠近的话，都不是特别多哈。待会儿我讲别的同学的这个作业的时候也会再讲哈、啊。那么哎呀，这个画。画的话，如果我们看原帖的话，那么这个有几个关系，大家一定注意到。那么就是这一笔的这个起笔和这个地方的起笔，它基本上是平的啊，这个地方稍微注意一下。然后的话就是说这两个之间长短的关系，那么这个的话实际上是要比下面这个要重要长哈、啊。那么另外一个关系的话，就是最重要的，实际上是在这个地方，就是这个拐弯的时候，然后这个笔要摁下去。啊，那么我在这儿写一下。那么上次我给大家说的时候，那么就是说是没有讲到这个起笔的这个动作。那么这个起笔的前面这么一个小弯的话，其实是这个楚书里面的话，我们以后会经常看到的。它所有的这个竖的起笔，它都会做这个动作啊。那么如果我们看这个端字，那么这是这么一个动作，这个弦前面这么也是这么一个动作啊。儿子这个地方也是这么一个动作，这个汉，这个是汉哈，西汉的汉。那么这个它也是这么一个动作。那么这个动作是怎么出来的？那么这个动作的话，我现在这边给大家写一下，就是一个意思哈。那么它基本上是写一个很小的这么一个 S， 啊，就这个笔下来，然后拐过来，然后这么做一下啊。那么这个是它这个竖的这个起笔这么一个动作，如果是这个比较短的这个一个竖的话，那么它这个往往的话就是这样做一下就好了，啊，那么这个形状它是这样的，啊，
然后最后老师最后那个勾能不能示范一下？好，这个勾，这个、勾的话，上次我是给大家讲的是，就是说这样这个笔要回来，然后提上去啊。那么现在的话，就是说把这个动作的话稍微再复杂化一点点啊。好，怎么写大家能看得见？这样写大家看，左边写一次，右边写一次。好。那么先是落笔的话，那么就是刚才讲的这个小 S 小很小的这个 S 型哈，然后下来这一笔大家这个地方大家都没问题了，那么就是最后拐过来之后这个笔要越按越重，按到最后的时候啊，那么这个笔稍微提一下往回拐，然后这个笔打开弹出来，好，那么换一个方向再写一次啊，再换一个方向再写一次，那么是，要不我这么写吧，大家都能看见。啊，先是前面这个 S， 然后这个摁下来，这个笔稍微提一下，然后拐回来，然后笔锋打开弹出去，啊。那么这个大家注意一下这个比例哈，那么这个地方的宽度跟这个地方差不多，就前面这个勾出来这一部分的话是多，是就是长出来的哈。我再写一遍，那么基本上是这个意思哈，好像还不够大啊，大家还有问题没有？就这个竖弯钩太难了，太难了，那么这个是不是楷书比这个隶书难了多少倍？好多好多倍了。那么要不要回去写隶书？这样是啊。我怎么觉得这个比隶书难？哦，你觉得啊？那你是，你蛮厉害。啊？不是，因为我本来原来可能天生的就长，隶书的时候我就总点不了，所以我现在就自从在。那么这个的话就是说还有一些用笔的细节。看看还有哪些地方可以讲一讲。一个这个咱们再讲一下这个"帝"字吧，啊，皇帝的"帝"这个。那么这个"帝"字，那么咱们在写的时候，它这个结构基本上是都注意到了哈。那么有一个地方的话，就是说这个勾，这个角度有一些问题哈。这个勾上次是不是没有仔细讲？这个地方这个勾。那么一般说来的话，就是这个在褚遂良他这个书写这个勾的时候，那么他这是两个部分，在哪来的？文皇帝哈。那么大家也可以注意到这个中字和这个帝字哈，它是两个部分，包括象字的这一部分。那么大家如果仔细观察的话，那么就是这个横的部分和这个勾折回来这一部分，这个轻重是差别是很大的啊，就是说这个横开始的时候起笔的时候非常轻，包括这个啊，这是基本上是一个规律吧，就是它的非常轻啊。那么我们写的时候呢，那么它实际上跟其他动作的话，就是我们讲的这些勾的动作都是差不多的。咱们写的时候，那么最开始的时候这个很轻下来，然后到这儿收住了，然后啊很轻过来，那么也可以就是重新相当于在这重新起一笔啊。那么它这个中间有一些变化是怎么回事呢？就是你这过来之后，那么有的话它就直接往这边拖一下，那么有的话它就稍微这样一下就好了。那么最重要的，那么就是这个轻重之间的这个对比一定要注意一下啊。好，那么这个是张燕的这个作业，还有什么问题没有？那个象字，我觉得那个。
下边和上边的那个关系好像是触摸。这个是一个进和这个是一个高层次的问题哈。高层次的问题，但这个象字的话，这个结构相对复杂。那么这个，咱们讲隶书的时候已经讲过，咱们这个写字的时候，要步步为营，就是说咱们写上一笔的，写第一笔的时候，就基本上要决定这个字大概是怎么样写哈。那么我昨天点评的时候也给大家都讲了，那么咱们要有一个格子哈。那么现在我就主要就讲一下这个结构了哈，这个用笔的话咱们就先不要管它了。那么咱们要分析这个字的时候，那么我们就可以找到这个字的这个上下的中心和左右的中心，大概都是这一点哈。那么咱们先搞清楚这一点了之后，那么其他的就好办了啊。咱们这个先这个中心先定下来，定下来之后，然后这个实际上上面这一部分的话，远远比下面这一部分要宽，这是第一个特点。第二个特点的话，就是下面这一部分的话，就是说这一个的话，那么是它的一个比较特殊的这么一个方向哈。那么咱们写出来之后，有了这么一点之后，咱们就可以开始分析了。那么这个的宽度的话，基本上是要占到它这个大部分的宽度都差不多都有了。那咱们就先把这个写下来。那么它这个起始的话是中间稍微偏左一点啊，那么这个就写出来了，这一撇先写出来，然后相对说来，那么它这中间这个小的这个斜的这个，它写的很轻松，那么就稍微拐下弯啊，这就出来了，然后就是下面这一部分，啊这个是它的一个主要的，那么大小的话，那么它这个开头的话，那么从它这个是基本上这个撇结束的地方啊，咱们就写过来，这个可能写的太长了。不管它啊，然后的话这个出头的这一部分的话大概比这个地方稍微短一点，那咱们也把它做出来啊。然后这几个地方写好了之后，那么下面的话就比较稍微好办了一些啊。这个头基本上就这么样就建设好了啊。然后在下面这个很短的这一个，然后这现在这个字的终点那么在这个地方，那么这个勾写出来，然后这个地方的话是均匀分布，基本上写下来。那么基本上这么一个建构的这么一个过程，基本上是这样的。那么第一次写不准的时候，咱们下次然后再重新再写这么一个字，那么重复这个过程，直到咱们把这个结构基本上把握住啊。那么这我在讲的话，就是说不是说给大家具体讲每一个字怎么写，那么我是希望的就是告诉大家的话，就是说一个方法。地上这个掉了不少，我在讲的话这个主要的话就是告诉大家一个在写字过程中怎么样不断思考的这么一个方法啊，就是说现在讲的话这个过程好像是听上去非常的这个不自然啊，每一步都很费劲儿，但是就是大家一旦写习惯了之后那么这是一个很自然的这么一个思想的过程啊。因为这整个字帖的话差不多2000多个字，我要一个字一个字的讲的话肯定是这个来不及讲的啊。那么就是说我希望给大家讲的，那么就是一个基本上的这么一个方法。大家有问题吗？这个啊，有问题吗？就是说这个思考的这么一个方法，大家有问题没有？对初学者太难。好，那么对初学者，因为每个笔法有不一样。对。就初学者的话，我会再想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咱们是不是有一部分的话，就是说因为大家有些人是上学期没来，那么是不是咱们有一部分人可以写隶书，那么相对简单一些。接着写隶书，隶书大家还有谁带朝鲜杯字帖来的？在车里。你发到我微信里边，我可以拿去。
不用拿，不用拿。不是，因为我本来就要给妍希那个。哦，你发到我手机里，我也看不了。这个没有 online， 这个没有 online。这边没有 WiFi。有 WiFi， 但是我不知道它 password 了。有 WiFi。你可以用 hotspot。hotspot， 那这个倒也是，我好像从来没用过。它这边有 gas 的那个 WiFi。就直接就进去吗？哦，那直接进去就好了。那就发一下吧，张威，你把它发一下。或者我这个 computer 上就应该有，然后我就 computer 上我找一下。麦老师，我搞关系。然后呢，第二次写的被别人发现了。啊，那么这个是朝鲜杯哈，啊，那么就是说大家如果是觉得这个写楷书太难的话，咱们可以朝鲜杯是也是可以写一辈子的。啊。就是说史臣杯也行，不是，我还是练这个。你还是练这个？我在那个网络班。OK。每周坚持。OK。OK。那么就是说，现在的话，就咱们可以考虑，就是分两组，一组写隶书，一组写楷书，这是可以的。我把笔画就是那些笔画什么的写。都是可以的，都是可以的，因为这个隶书的话，也是这个博大精深哈。咱们这个。那我以隶书为主。像小朋友的话，就是说，我觉得他可能现在目前的他的情况的话，就是写隶书比较好。那么写隶书的话，就是说咱们班上有几个隶书人写的相当不错，也可以提供帮助。那么这可能对他好，就是老师确实是帮你。对，可以的，这个网上也。